它向来不是谁的主体，巴洛克建筑也好，闽式红砖也行，东方西方两相宜。从欧洲到亚洲，从建筑到生活空间，始终看得到它百变的身影。在世界各地，它有不同的名字。在台湾，多数人称它花砖。每拆一栋老屋，年代限定的花砖就此消失。一片小小的花砖，牵起了许家斌与另一半的爱情故事，也牵起了他与花砖的爱恋。朋友一起去拍花砖老屋，再去看那栋老屋的时候，发现那栋老屋已经消失了，大家也没有办法去保存老房子，可不可以把上面漂亮的花砖把它保留下来？一开始只是私人收藏，从没想过开设博物馆。直到这栋快木屋的出现，从外观的屋顶看来，分属3户的房屋其实是同一栋大建筑物。83年前建造时，屋内的快木主梁彼此相连。他父亲在20年前想把这栋房子保留下来，那时候我们就觉得很棒，因为这整条街木材行都拆掉了。3连栋的快木屋，只要保留住其中一栋，其他2户便无法拆除。为了留下仅存的快木老屋，徐家斌接手成为屋主，收藏的花砖也有了去处。美得令人屏息的花砖墙，背后却代表上百栋的老屋遭到拆除。其实老屋它的消失的话，其实速度是非常快的，因为其实老房子的产权非常复杂，那可能有一些人想卖，那老屋其实就保不住了。这个月大概是已经第2栋还第3栋了，所以在这几年的保存的数量会比较多。旧时代的红砖合院，在现代化的过程中，兀自喘息着。更新的速度向老屋步步逼近。第一主铁勇士今日柳树编造，今仔日这个厝已经老旧吼，要来替身为万里海航下罪吼，咱恭请观菩萨众神护持做主，互伊先人祖先顺利到家中，受为子孙的幸运，在此非常感谢来拜，再拜，3拜，好啦。对啊对啊，要出门啊，对啊对啊，对啊对啊，好啦。
爸爸、阿公、阿嬷，种祖先，那个种祖先，哦，要坐车，对哦对，对对。对对，看看来好。我叔叔伯伯的一些二代，他们想要把土地卖掉，那我们的土地不在现在居住的地方，所以才有今天要把房子拆掉这样的一个事情。我们当然不想拆，因为这个房子有很多小时候的回忆了哈。虽然从小就居住在这里，对花砖感到习以为常，却不知道它的来历。偶尔也会有人一些路过说要来买我们这些花砖，那我们说这个东西不能卖啊，因为我们还居住在这边，所以怎么可能卖？好，所以我们也慢慢有一些机会才知道这些有它的一些文物的一个保存价值。台湾花砖博物馆一直倡议花砖的保存，屋主得知后特别请博物馆前来协助，但是与水泥砖块贴合的花砖要完整拆除并不是件容易的事。因为这拍的时阵才会闭开嘛，你拍这针啊，你也会这拍。啊，这规拢闭开，因为规黏死，所以咱拍做外口的，拍了在后壁规地落来之后，咱才豆豆收。好啊。又差不多。你要打后面这块，但是这一块跟另外一个砖头连在一起的话，它就会裂开。它这个就是最大的风险。其实保存最好就像这样整体的保存，因为连洗石子、连花砖都是一个老的记忆。那最好就是它整个保存下来之后，又可以变得很轻，就后面的砖块可以被卸走。屋脊上的花砖需要进行钻孔的前置作业，一列吊车将整根屋脊吊起。越多的保存，意味着更多的拆除。单单以民间之力进行，在人力和经费上有它的局限性。当然，我们不希望一直这样保存下去啊。当然，希望它由政府来接手，也许是一个比较好的方式，因为政府本身就有建材银行的出现。处理完要保留的物件，有一栋100年老屋即将消失。有一点不舍。就是看整个房子这样子敲打，然后感觉心好像有一点点受伤了，很多的屋主是把那些花砖是托付给我们的，
他今天就是找我们去做花砖保留，那他把所有的花砖捐赠给博物馆，那都是一个屋主的托付，让他回到老房子身上，我觉得那是一个最好的结果。还有更多的花砖老屋悄无声息地拆除了，消失的不只是建筑，还有时代的记忆和美感。所有的房子里面最特别的，不管是方的、小三角形的、边形的，它把它排列组合成不同的图案，有的利用来当边框，有的做一个传统的磬牌，或是做一个流苏。花砖可以呈现简单的排列组合到复杂的构图。花砖不只应用在建筑上面，也广泛的应用在所谓的家具上面。单片的一个花砖设计，或者是四合一以及四方连续的设计，它本身就是一张美丽的艺术品。它或许从来不是主体，不在建筑殿堂之上。但是它的存在总是耀眼，任凭屋主和匠师巧思出它最美的姿态。这些美丽的花砖只出现在20世纪初期的台湾，前后约莫20年的光景。每拆一栋老屋，年代限定的花砖少则数十片，或者上百片就此消失。最早的时候呢，我还不知道这是舶来品耶，因为每一片花砖呢贴在墙上，不像我们现在能看到环面就可以看到是什么产地出产的。每一片花砖背后刻印着它的身世密码。循着这些线索探访它的来处。そして淡路の陶器と書いて檀陶。檀陶がこの窯を引き継いで陶器を作ったり、そして明治の20年代30年代になってタイルをたくさん焼き始めるということになります。DK 就是蛋陶株式会社的缩写。根据深井名笔谷的研究，它是日本历史最悠久的制造商。当时的工厂至今仍持续在海港旁运作。厂区内展示了100年前花砖的制造方式。これボールミルっていう設備で、今も使ってるんですけど、タイルの原料を石とか粘土とか、そういうものを原料のこの中に入れましてですね、ゴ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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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と粉砕する、それを微粉砕って言います。这些模具装在成型机上，再将原料粉末压制出花砖的形状。这种工法被称为干式成型法。縫製の時に厚み違いのところを均一に焼いてやるというようなところの非常に工夫をした金型を使ってこういうものを生産しておりました。花砖的背面纹路也是一组年代密码，专家一眼就能判断出制造的时期。こういうストライプの入ったタイルで、縦方向にまたこういう方形の四角いくぼみがあります。でこういうタイプはだいたい大正時代中頃ですから。
工厂附近的洋葱大道，从地底挖掘出不同年代的陶器和瓷砖碎片。对研究者来说，将这些不同的图案和厚度加以分类，宛如一部淡入到陶瓷器的编年史。技術も発達しますので、先ほどのタイルよりは薄くなります。薄いということは壁に貼り付ける接着剤も少なくなりますし。台湾的花砖是在日本殖民期间输入，那么日本的花砖又是从何而来呢？寻找答案之前，得先跟着世界贸易、战争和移民的大历史，走访一趟世界瓷砖的传播路径。INEX 博物馆收藏了世界各地超过6000件瓷砖珍品。透过不同的空间设计，仿若走进了瓷砖的历史长河中。ピラミッドの地下にあります王様の棺が収められていた空間です。このゲートを王様の魂が通ると信じられてきました。なのでその王様の魂を通るところを美しくしつらえるという願いを込めて、このようなきれいなタイルを使われております。こちらはイスラムに実際にありますドームを約6分の1のスケールで再現した空間になります。在博物馆的研究中，目前还无法清楚地了解最古老的埃及瓷砖和13世紀以後伊斯蘭瓷砖之間的關聯性。世界のタイルがお互いに影響し合った伝播をしたというのは主に13世紀以降だと思われます。大きく影響を与えたのは中国で生まれた染付の技術です。シルクロードを渡ってこの中国の染付がヨーロッパのいろんな国々に影響を与えたんですね。でその一つとしてこのオランダのこういったタイルも代表的なものとなっています。一般的にはですね、タイルの産地の名前を取ってデルフトタイルとも呼ばれております。この時代のイギリスのタイルは公共空間にタイルが使われるようになりました。王族のためのもの、貴族のためのものという時から空間を美しくしつらえたいっていうデザインにこだわりたいっていう欲求が生まれまして、19世紀英国工业革命以铅釉取代了原有的锡釉。随着日不落帝国在各地的殖民和东印度公司的贸易活动，英国砖输出到世界各地。不过日本并不在这个脉络之下，而是从模仿生产開始。それは明治の時代ですけど、このタイルでございますが、このように裏にですね、明治35年というふうな表記があります。これ漆式というのはこういうふうに筋をですね、櫛でこういうふうに粘土をペタペタっとこう四角い形にして、その後こういうふうに櫛目を入れてタイルにするというのが漆式の製法でございます。1902年，淡陶模仿的英国砖问世。不过，这种湿式砖定型不易，难以达到量产的规模。到了明治41年，西元1908年，淡陶和博尔建烧几乎同时成功开发出干式成型法，花砖得以大量生产，
并随着贸易和战争殖民的路径出口到世界各地。孙景明比古收藏了当时印刷精美的目录，从中英文的介绍中可以得知这些商品曾经外销到各个国家。東南アジア、台湾はじめシンガポール、マレーシアなど遠くはアフリカまで流通している。根据 INEX 的研究，日本最盛时期有15家厂商生产花砖，但是在日本本土却鲜少看见花砖的使用。除了一些特殊场所，水回りと言われている場所ですね。例えば銭湯だとか温泉、あと遊郭の洗面所なんかに使われていたと言われております。入り口にね、お宮さんのような感じのね、あれカラハフっていうのね、そういうこの門構えにしたのね。そして中入っていきます脱衣場ですね。これは壁面の真正面にマジョリカタイル、これを利用してね、で周囲に欄間を配置したんですね。1923年创立时是一家料理旅馆，到了1932年改为船缸温泉。别具特色的建筑在2003年登录为国家有形文化财。創業当時はですね、渡り廊下からね、お風呂場の中浴室も全部ねマジョリカタイルでずっとこう全部貼ってあったんですよ。それを私がね昭和40年頃からね10年おきぐらいに改装してたんですね。模様替えをしたり、その常にこう台風割っちゃうんですよ。相较于简约的日式美学，对于花砖的喜好也因人而异。あまりもケバケバしすぎるからね、だから今のこういう感じのものに進めたのかね。お風呂は今白っぽいものを貼ってますね。日本生产花砖开始于明治后期，跨越大正年间到昭和前期，前后只有30年的时间。戦争の後ですね、物資の統制というのが行われて、自由にですねメーカーが作ったもの海外に輸出できなくって割り当て制になってしまったんですね。そうするとメーカー各社生産量を絞らなければならなかったっていうのがあり、かなりですね産業として衰退をしていきました。约莫在同一时期，全世界的花砖都停止了生产。上个世纪的生产方式成为绝响，永远地停留在那些美丽的建筑上。发现到这个铅全部是对身体有害，连全世界停产。刚刚又在1935年的时候到37年是世界经济衰退，经济萧条，每个人都没有办法，没有钱买嘛，就是这样慢慢下来。又碰到世界第2大战，又是没有了。新加坡的花砖在英国殖民期间就已经输入。新加坡开埠之后，像这些装饰性的瓷砖，它也作为一种进口材料，就从欧洲就到了这边。它其实替代了当年这种非常昂贵的传统工艺下来的那些建筑装饰。这间位在唐人街的娘惹专家，负责人是新加坡第1收藏家，
拥有超过3万片花砖，其中有许多台湾少见的欧洲砖。这一排的瓷砖，就是早期的时候，70年代、80年代、90年代、2000年的时候，很多都是在新加坡的墙壁拆下来的。它有包括到日本啦、英国啦、比利时啦、德国这一片呢，全部是比利时的瓷砖。到了20世纪初，日本花砖才开始输入新加坡，风格上与欧洲砖有所不同。图案可以鉴定它的年代，安诺伯是大概1895年到1915年。早期能将花砖作为装饰是有钱人家的专利。1920年代，一片砖要价12分半。而当时一片5尺7寸的木地大约是15元，所以120片砖你就可以买一个坟地了。所以你可以想象这个砖多么的昂贵。福建名字牛丫针，或者是华语我们叫做两耳砖了。但当然是娘惹或者说是海峡华人家庭会大量使用，但实际上并不是这个特定族群的人用这个东西，其他很多纯正的华人印度人、马来人也都在使用甚至包括欧洲人的家庭中也在用这个砖。英国殖民时期吸引大量的移民潮前来新加坡，来自金门的陈清吉先后经营贸易和地产开发致富。到今天，这一带的街道和集合住宅仍以金门命名。1928年，他在故乡所盖的洋楼，就受到南洋建筑所影响。花砖再次跟着移民的足迹，从南洋传播到金门这座闽南小岛。陈清吉为了光耀门楣，在碧山这个小村落里斥资3万白银，接近3000万新台币，费时3年建造了这栋洋楼豪宅。工人一日才3类尔。金门人迄阵3顿，天天早上的地瓜，上午的地瓜，下午的地瓜，通通地瓜，地瓜干。生活很苦啊！到新加坡最少，你再怎么苦，阿王一顿白饭人吃。相对于欧洲、日本作为室内装饰，亚洲地区多半喜欢使用在屋外，尤其华人地区常见到以大面积花砖贴在建筑立面。金门是五口通商以后，从厦门、从日本这样移进来，我贴10片，你贴2片，好像我家比你还有钱哦，就有这种的炫耀、夸大。整个洋楼从屋里到屋外尽是花砖，装饰概念虽然来自南洋，花砖却是从日本进口到中国，再辗转到了金门。房子盖好了，陈清吉许久才回故乡一次，其他时间由亲人代管，多数时间是家乡亲人住在里面。他的全部权力交给我爸爸管理啊，这个钱是我阿伯新加坡寄钱来叫我爸爸盖的哟。远在海外的屋主想要寄钱回乡，通常要透过侨汇的管道，才能将钱平安地带给故乡的亲人，尤其是盖房子这种大款项。看你要讲什么话啊？问好也少不了了哈，问候也是少不了。再来换要求什么下个月多寄一点钱哦，还是下个月要寄什么东西都有啊。位在金门市中心的纯德药房，有将近190年的历史。
经营到现在已经是第5代。早年因为要到南洋置办药材，也经营侨汇工作。那时候整个这个海路的话很危险，因为海盗啦什么很多。如果说真的在带钱财的话，都不是很安全。当年就在这个柜台协助金门乡亲和南洋的亲人办理侨汇和书信。很多乡亲在那边做生意，他就会赚了钱，他会托他们那个单帮客的话，把那个信件带回来，它上面会有写什么那个要去哪里取多少钱，我们钱就先给他啊，我们去在下次再过去的时候再跟他拿钱。早年的金门因为下南洋的人数众多，带回来许多新天地的物质文明。1个世纪之后，花砖洋楼命运各自不同。有些因为产权问题，甚至是掮客炒作，任凭它兀自凋零。也有些建筑在金门国家公园和县政府的整建维护下，得以重现当年的风华。相较之下，台湾只能靠着民间的力量自行努力。这栋接近100年的老屋，正生有7间，护龙5间，是日据时代保证的宅地。因为我阿公3兄弟赚到钱以后，才开始盖这一间房子。然后大概在1925年吧，最少有1万块的农银，还有20甲的土地这样。2010左右，这一间就垮下来了，因为梁柱锈蚀。老屋上的花砖也跟着剥落。现代工法可以修复屋顶，却再也找不到100年前的花砖来复原旧貌。很多的古迹业者，他其实在修复花砖的时候，他是没有花砖的，所以很多的古迹业者就来找我们有没有花砖。保存下来的花砖，不只是在博物馆里头静静的展示，而是让它再次回到它的来处。这边有2片，就这一款有2片，这一款，这一种，对，这一种有2片。然后因为屋顶要跟这个对称有点难，所以我们这边提供你就是用4种砖去搭。台湾花砖博物馆免费提供100年花砖，并搭配复刻的新花砖共36片，协助屋主进行修复。这得放架，嘿，这是水果，佛手柑放架，这些佛手柑对佛手柑。这是佛手柑，这佛手柑有福气的意味，佛甲福，啊，这是石榴，多子多孙。60多年前，阮若咧做这个搭这款态度，拢在带啊，往这样的虾啊，买一寡海菜，落去搭一滚哦，到后尾，海菜才变黏糊啊咁款。伊较有种的弹性，袂感觉像暗门土方伊点，即个态度大了点，黏面就大去。他是很积极，说希望我们好好维护啊。本来我们一听到他有花砖有提供的话，我们当然就更愿意
去维护啊。过年回来的话，我们家族的人看到的话会更高兴。让花砖回到属于它的地方，在屋脊，在建筑立面，在阳光和雨水下继续闪耀。这是新加坡国家发展局已经保留了7000多栋的屋子，可是这7000多栋里面呢，我大概算到大概是3700间有这种两耳砖在那边。新加坡也经历过大量拆除老房子的时期。80年代，政府开始有意识地进行保护，建筑物经过公告保留之后，一旦遭到破坏，业主必须依照原貌修复。别具特色的老屋受到国内外人士的喜爱，广泛的作为住家、商业空间的使用。老屋的空间美学俨然成为当代的时尚风潮。当台湾还挣扎在保存的边缘时，新加坡政府以土生华人的概念，结合观光、商品，做一系列的包装和宣传。100年前，全部100年前 ，some of them are made in Awajishima。Awajishima 南国亚。大量用 Peranakan 这个词跟这个花针连在一起，就是因为我觉得跟旅游方面的推广做一个 branding 这样一个有很大的关联了。当然也引起了一些比较严谨的一些学者的一些不满和争议，觉得这个是太商业炒作，这样推动这样一个词汇。在世界各地，它有着不同的名字。英国的维多利亚砖。日本称它为马约利卡，台湾也有这样的用法，当然也有人不同意。一直在重复的提到，这不叫做马约利卡瓷砖。如何保存、保护这些花砖，这个议题，我觉得很重要。或许是鲜艳的色彩带给人们强烈的印象，源自西班牙和意大利的马约利卡。深植人心而被广泛的沿用，却未必严谨正确。美しいボディの真っ白い色というのは土の色に非常に影響をされます。それで白い土が取れない地域の国の人は白いボディを作るために錫という釉薬を使いまして、まずタイルを白くお化粧してからコバルトのブルーで絵をつけたと言われております。后期的部分呢，发展出所谓的，因为工业技术的一个进步，发展出所谓的一个模具的铸造。那在一个模具的铸造上面呢，再加以手绘上彩，那这也是一个很经典的马约利卡风格。瓷砖在时代中的演变，并不是一条单向清晰的路径，连名称也带有戏剧性的争议。当花砖旧物来到了21世纪，虏获了爱好者的心，在世界各地掀起了一股砖魂再起的新浪潮。日本のマジョリカタイルはイギリスのタイルの模倣から始まって、でそれがやがてですね、海外に輸出をされていろんなところに影響を与えたという歴史があります。それをですね、憧れの連鎖という言葉で表現をいたしました。
この憧れの連鎖の行く先はどこなんだろうというところで、こういったインスタレーション展示をしております。トリアンタイルであったりとかですね、そういうのを前から再生することを研究してて、その鉛が入ってなくて鉛が入ってるような釉薬の表情を出すっていうことをやってきたことがありまして、こういうところの細かいところが非常にやりにくいところですね。気をつけてやらないといけないところ。要以当代的技术重现上个世纪的花砖风华，并不是件容易的事。除了釉色原料不同之外，当年以人工手绘创造出大量生产的规模，也是这个时代难以企及的。当時はやっぱり産業として機械ではなくて全部手書きでの時代だった時はですね、やっぱりその人たちの熟練されることでやっぱりスピードがすごい速くなるし、あと多分部分的にですね分業化されてる部分もあるんですね。蛋陶在一个世纪之后，以淡路岛渔夫的工作服为设计概念，2017年开发出蓝染色调和特殊的绣纹，呈现出富有当地特色的新花砖。都停产了，那我们有没有机会在100年之后去生产这些花砖？广泛的收集世界各国的花砖，那最主要的目的就是说，我可以比较出各国的差异，然后进而去思考一下我们台湾的这个花砖要如何设计。台湾花砖博物馆结合各领域的专业者，想为这个时代创造出属于台湾的花砖。法国或英国，他们是喜欢用所谓的百合花砖，在中国呢是喜欢用牡丹花砖，而蝴蝶兰花砖是我们从所未见的，所以这一次刚好蝴蝶兰又是一个台湾的原生种，所以我们认为用这个蝴蝶兰花砖来作为台湾的一个代表是最再适合不过的。蓝色线条的部分就是采用一种比较新艺术的，你可以看到它是有一个弧度，然后有一个顺序性的，然后这个顺序性是有一个视觉上面的引导。那水彩阶段呢，我们主要是上大色块，可以感受到瓷砖整个大的一个印象。这个蓝色主要是用了宋朝汝窑的这个雨过青天蓝哦，然后这个蓝呢，自古至今都是一个所谓的文人雅士哦喜好的一个颜色。一般我们雕塑这个花砖的浮雕，其实它大概就是在1公分的层次里面，所以我如何在这个1公分里面，然后让它有一个层次穿越感这样子。像我刚开始拿到这一片花砖的时候，其实我就会揣摩一下当时这个雕塑师他是怎么去雕塑的。花砖在生产前必须先雕塑母模，才能生产素胚。制作过程在前1年几乎都是失败的过程，一个窑进去300-400片，整个都失败，这一直在尝试这样的失败。其实改模子在产线上，也许它那个母模，它甚至都有5代以上。工艺品它都是可以再一直改良，不像现在的电脑商品，也许你就是一版就是一版这样子。
生产出来的素胚关系到上釉的表现，能不能将釉的流动之美呈现出来？一般留釉的一个原理，它通常都是，就是你线条越往上的，其实这个地方就不会积釉。其实深的凹槽在我们上釉的方式里面，其实它就是会积釉，积釉就会增加它的一个立体度。即使同样的图案，因为手工上釉的效果不同，每一片花砖所呈现出来的色泽都是独一无二的。在画这片砖其实很困难，例如像画这个底色好了，因为釉的流动性并没有那么高，所以你釉必须要铺得很平。那如果这边高了一点，那这边的笔触更深就出来了。早期的釉料含铅，容易烧出高彩度和光泽感。现代釉料不含铅，因此要经过高温烧制，在制成上是很大的挑战。画的过程中，你不知道它真正的颜色，也要等到它烧出来之后，你才会知道它的真正的颜色。没有速成的方式，就是要一直记录，一直测试。现在的整个方式有一个重大改变，就是我们所设计的釉，温度到1000多度的时候，整个溶掉它就自然流动，所以创造出这样高低差，而且非常自然。2018年8月，以台湾蝴蝶兰为设计概念，使用当代技法，耗时2年半。2021年，这片专为台湾设计的花砖于烟诞生。相隔100年，在今年我们就是重新创作，就是开创了一个新的一个花砖，新的100年第一个雕塑师这样子。那就是前一个100年我可能没办法参与，但是我可以敬仰这样子。重新设计花砖，最主要是希望台湾在这个花砖建筑的一个装饰历史上面，能够有一个延续。来承接传统，唤起台湾人对于这个花砖老物的认知跟记忆。只是一直在保存的话，它其实终究会消失，因为大家不会去对它造成关注，必须要跟大家的生活结合在一起。世界各地的花砖既有独特的一面，同时也具有共通性。2012年开始，来自各国的花砖爱好者联合进行各地的调查研究。2016年，由法国埃克斯马赛大学领衔，联合英国、比利时、日本、新加坡、马来西亚、泰国和台湾，向联合国提出非物质文化遗产申请。从4000多年前的第一片瓷砖开始，它就在人们的生活之中，或许是转世的宗教信仰，或许是人间的日常。它穿越不同的时空，带着不同的面貌，在当代人们刻画出它的样子，属于这个时代的样子。